钱还完还上，等我几百万，等我几百万，这钱我一定还。你放心，你耍我，耍了，孙子，兄弟，哥哥，你再等等我，我有钱，兄弟，兄弟。 他们想烫死老子！去，我再拿个棒棒糖。知道了。 出门！他们想烫死老子！他们跟谁一样？ 知道了，行了哥，哇塞，妈的，竟敢出卖他们，敢出卖老子！那接下来，小心，小心！等等，等等，我们下一场遇到下一场，等等，等等。 没想到，你小子也有份儿。既然你救了我一命，我就放你一马。你欠我的钱一笔勾销。既然我真的能预支未来，那我就要搞钱，搞好多好多的钱。 这第一桶金该怎么来呀？妈的，又没对。操！来彩票，我岂不是一定能中？来彩票，我岂不是一定能中？ 你小子找死啊你！你走路不看车的吗？要不是我刹车停时，早就把你撞死了。明明是你严重超速，差点都把我给撞飞了。现在不到正事儿，还倒打一耙，给你道歉。你算什么东西啊你啊？知道这是谁的车吗？这可是滨海市首富王家家主王耀东的车。怎么回事啊？ 午夜12:30，王氏集团贝雷村项目乌烟头引燃明火发生爆炸，项目二楼外围发生团风，包括施工人员在内，23人全部遇难，其中王氏集团董事长王耀东，其孙女王可欣也在此次意外中丧生。你们是不是要去贝雷村？你怎么知道？贝雷村会在今天16:32的时候，因为烟囱引燃明火发生爆炸。 施工大楼、账户、卡房，包括你们在内的整整23名施工人员将会全部丧生。你们千万不能过去，如果真的要过去的话，记得一定要好好一定。哎，小伙子，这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呀。我也不知道怎么跟你们解释，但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你们要是不相信的话，就说明你们逃不过这劫。够了，爷爷，这人就是疯子。 项目方还在工地等着，咱们快走。喂，一定要记着我说的话。王总，你来了。哦。
王总，那是二号，二号楼那边出事了。一点小问题，正在处理呢。快点！王总，二号楼那边出了点小状况，兄弟们正在修理。王总，您放心，这项目有我在，绝对安全。<笑>可惜，现在几点了？10:20。贝鲁森会在今天16:30的时候，因为烟头引燃引火发生爆炸。 马上通知所有的工人，紧急撤离！快呀！我还要通知所有的弟兄，立马撤离！速度！真让这小子给说中了！真让这个疯子蒙对了！马上走了！我王耀东的救命恩人。 一定要好好报答。你等一下，01-03-14-21。 老板，这个号码，我陈阳。这不是穷鬼陈勇吗？哎，你这又是什么家里啥卖啊？你这钱不拿着去还账？你又跑我这儿来就这么摆着吗？你不用管，就按这个号码。啊！就这破号码，还想中大奖？因为买菜了。哼。 中，这么简单的事，用得着那么复杂吗？幸福吗？祖传的图庙还想翻身？你要是能中，倒立辞职。行了，坐，别说了，哎，要给我。等一会儿开了奖之后啊，我看你还怎么嚣张。哎，喂，阿姐，人找到了，就是他们集团旗下的建业路彩票店。哦，要给我。 等一会儿开了奖之后啊，我看你还怎么嚣张？哎，等着啊，01-03-14，行，15-23-16，哎，找出了，拿着。 本期双色球已等奖号码是01-03-14-21-02-15-16。中了，中了，头等奖500万，谁中了？别找了，中奖的人在这儿。 这怎么可能？哎，刚才你们谁说要吃什么来着？是不是你？那好像不是我。是不是你？喂，郝师妹，喂，进来。老板，我这个钱什么时候可以拿到？我现在就给胡大人打电话。一会儿就把钱送来。啊，好。 哎妈，怎么了？你说什么？我叫到楼马上回来。别！待会儿服务彩虹行的人过来，让他们把钱送到这个地上，越快越好。我操！手机这么好，凭什么？刚才那个小伙子人去哪了？哎，王小姐。
那个，我刚给咱们福彩中心打过电话，这您怎么就亲自过来了？问你话呢，刚才那个小伙子人去哪了？啊，你说那个小子陈远是吧？哎呀，这小子呀，今天不知道扯了什么狗屎运，在这中了500万头奖。但是陈小姐，这也不至于，还让您亲自来一趟吧？问你话呢，刚才那个小伙子人去哪了？哦，对对对，哎，他临走之前，哎，留给我一个地址，您看一下。 马上去到这个地址。家伙，求求你，让两个孩子先别哭了，其他事都好办，求求你了啊！妈，妈，你怎么跪着？你快站起来！妈，真没用，那50万，妈实在凑不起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谁问你要50万了？我问他要的，怎么了？你乡下来的，你想的是？今天要是凑不够50万。 就休想娶你！我不是比过18万的彩礼吗？怎么又要50万？我女儿金枝玉叶，区区18万，怎么够？就是啊，我姐可是校花级别的大美女，追她的人多了去了，你一个穷逼，18万你想娶走，我做梦！小陈，这是你的意思，还是你妈的意思？ 妈妈在呢，真乖。我操，这怎么是黑的？难道说？陈远，你只是一个乡下来的穷小子，能娶到我是你家八辈子修来的福。我就跟你明说了吧，那50万是要留着给我弟弟买婚车的，就这么点钱，你在这磨磨唧唧、咋咋呼呼的，你不恶心？ 我恶心，你不恶心谁恶心？区区50万都拿不出来，他好意思在这狗叫？别说是50万了，就算是500万我也能拿得出来。但是，我绝对不会再娶你这个公交车了。你，哎呀，啊，就是，哎，公子。 别说是50万了，就算是500万，我也能拿得出来。但是，我绝对不会再娶你这个公交车了。你，哈哈哈，陈远，还500万，不会是给你爹孝文凑剩下的吧？就算最近猪肉涨价，你们母子俩肝脾肾肺加起来也卖不到500万。<笑>你再说一次，你再说一次，陈远，我亲家。 我替小远跟你道歉，可这50万我们确实拿不出来呀，能不能少点？10万，我回去把老宅子给卖了，就能给你凑齐了。妈，还讨价还价？就算把你家祖坟挖了卖棺材，也得给我凑够50万。我姐怀的可是你家的，我告诉你，今天要是敢少一分钱，我就打断你儿子的腿。孩子。 他肚子那个黑肿，要真是我的，别说50万了，500万我都给你。陈远，你敢不承认？别想提了，陈远，少在这给我装逼。你今天要是能拿得出来500万，我们当场给你跪下磕头。你今天要是能拿出500万，我一分彩礼都不要。你要是今天敢再吹牛，你就跪下，天豪专库。好，我答应。 小远，妈，没事，你放心吧。有本事就去取钱呀！我们都在这等着，要是取不回来钱，我看你怎么圆这个谎。<笑>不用取，马上就会有人把钱送过来的。<笑>还送过来，你笑死我了！<笑>还送过来，你笑死我了！<笑>哎呀！ 哎，陈先生，恭喜恭喜，您的500万给您送到了。<笑>陈先生，久等了，这是您的500万，给您送到了。1、2、3，茄子。好，哎，陈先生，再次恭喜您。啊，只要您收好，我们也就不打扰您一家子了。哎，走走走。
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的看看清楚了，这是500万的支票，愿赌服输。现在马上给我妈跪下道歉。陈远，你们俩人这么多钱？妈，我发了点小财。哼，不可能！陈远，我跟你在一块这么多年，你几斤几两我会不清楚？这些钱肯定不是你自己的。喂，你肯定是假的。 从哪儿找的演员？还敢骗小爷我？现在晚上跪下，从爷这儿钻过去，你可撕我的支票，撕了怎么了？啊，我还要报警，到你伪造支票。没错，除非说你拿出500万现金出，要不然就等着坐牢吧。那你们放了我儿子吧，钱我卖血卖肾，我都给你了。哎妈，你别担心，相反，他们会赔咱们500万。 500万，我看你兜里边连500块钱都拿不出来吧。<笑>你个穷鬼，死到临头了还嘴硬。我看这有些人呀，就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这些报警吧。是真是假，你们说了可不算，谁能证明你说的是真的？我看你就是找打。妈，你敢打我妈，我他妈揍死你！ 母子两劝，死了活该。再说，谁能证明我打人了？我证明，你又是哪儿来的野女人？你不配知道。是你，你怎么找到这儿来的？ 陈远，你需要我帮你把这些人给抓来？这种小家伙的巧子家常，你有什么？你叫什么？江子。你们到底什么人？敢打我妈！老实点。陈远，我刚才好像听到说什么让他们给你妈跪下，赔礼道歉啊？对他们跟我打赌打输了，赌约就是跪下道歉。 那还等什么呀？赶紧给我跪下赔礼道歉！你到底什么人？敢这么跟我说话？你知道这片是谁罩着的？白金汉老板王，他和我女儿好朋友，你就等死吧你！对，没错，白金汉的老板王浩杰跟我关系很好，只要我一个电话。王浩杰？好啊，你现在就打电话吧。 我倒是要看看这个王浩杰他们怎么样，你可千万别后悔。他妈的，谁呀？喂，王哥。哥，谁呀？有人欺负我，你赶紧过来把我收拾他呀！就上次那个特效，咱俩前后夹击，我他呀。 王哥，他会的官司很多，可以把他再喊出来，我们再赞他一回。好，我马上带人给你停药。你要哪些东西吗？王哥让你接电话。王浩杰，你好大的本事啊！是我的心，记得我就好。你自己跟你的王哥说。放开！你敢与滨海王室的事情？ 你是滨海王室的王大小姐，没错，是我证明陈远跟我们王室资金汇的特种交易500万，所以说你们现在的虚拟金币，对不起，王小姐，我们有眼无珠。陈远，我在楼下咖啡厅等你，解决完过来找我。啊，好的。你留在这儿，等一下给陈先生带路。是。 陈远，你毕竟是为了证明，你肯定不会让我下跪的吧？陈远，你不是还要娶我呢吗？你真的要把事情闹得这么难看呀？让你们家尽快把那十八万的彩礼给我退了，从此我和你们蒋家恩断义绝。没听见陈先生跟你们说的话吗？我现在数三个数，如果你们不跪，我会多叫几个兄弟过来帮你们跪。三，二，陈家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行，赶紧滚。
别让我再看到你。妈，我出去一会儿，你们在家等我。好，小姐，你请。陈先生，突然造访主要是为了感谢你的救命之恩。另外，也想请教一下，你是怎么遇见贝云君如何出事的？王小姐，其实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的这个眼睛能看到一些。 陈先生的意思是，您之前就看到了贝德村工地会发生爆炸呀？可以这么理解。陈先生还真是有趣啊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不管怎么说呢，你都救了我跟爷爷。作为报答呢，我们王家可以满足你一个愿望。这样吧，在冰箱你想要什么，我一定给你。你太好了，你让我想想。用我预知未来的能力去炒股。 那我用不了多久就能拳打索罗斯，脚踩巴菲特，成为全球唯一的股神。我想炒股，能不能帮我弄一个账户？陈先生，你对我们王家可是救命之恩，你确定你就要？哎呀，我没玩过股票，不知道怎么开户啊。那你把手机给我。哎。 那，你拿我的账户去玩吧。王小姐，这不太好吧？我要给你亏光了怎么办？没事，随便玩，不用算我。反正也就几十万，就当报恩了。你十个亿。 新的股市之王就诞生，王小姐，我肯定不会辜负你。股票，最近消息，国际十大金融机构联手开户，与海豚一站为首，增长1000%，短短30分钟创造了股市神话。海豚一站。 全都没了。你回来了，那位高人怎么样了？爷爷，我感觉他之前可能是懵的。何以见得？我已经派人调查过他的背景，他就是一赌鬼，而且之前因为彩礼的事情欠了彪子一大笔高利贷，这一瞧绝对不可能是个高人。 没那么简单，派人继续盯着。是爷爷。王总，王总不好了，公司投资账户出现了大额亏损，账面资金全部投到一家叫海豚驿站的亏损股上，这短短几个小时就亏损3亿。什么？谁买的？不是跟你们说了吗？这公司账户里的钱不能动，要留着月底结项尾款的。王总，不是我们动的呀，自从您上次吩咐之后，我们就把公司投资账户。 转到您的私人账户了，给我了。我给错账户了，把有10亿的公司账户给陈远了。王大小姐，这样我的项目款该结了吧？如果你不想从王氏下台的话，现在就来 帝 豪 KTV， 我等你。 王小姐回信。哎，王可心真是造化弄人呐！没想到你有你求我的时候。杨坤，过去的恩怨我们先放下，只要你这次给我足够的时间让我周转资金，我愿意额外拿出2000万当做报酬。 王可心，你当我是3岁小孩吗？海豚驿站那个垃圾股早就已经到了退市的边缘，没有任何的价值。你拿2000万就想让我帮你？你想要多少？我呀，我想要。请。王可心。
你就别装矜持了，只要你赔我一个星期，我就帮你解决此事。做梦！王可心，那是十个亿的窟窿，要是王家不上，那给董事会怎么交代？我可是听说董事会早就想换总裁了，而我只让你赔我一个星期，这个应该还算公道。表哥，干什么？不叫人了！ 你教呀，这可是老子的地盘，没人会来救。<笑>你要干什么？把什么去了，就是干。我知道你是第一次，放心，我会轻点的。<笑>妈的，臭婊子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你以前不是在我面前这么轻松吗？对我爱答不理。<笑>今天落到我的手上，看我怎么调教。 住手！你他妈谁呀？你他妈找死！别动！啊！别动！陈远是怎么找过来的？我遇刺到你危险，所以我就专门故意。就是那个用十亿资金全仓梭哈退市股的傻的陈远。王小姐，你放心。 有我在这儿，不会给你做什么。陈远，就凭你个穷鬼，还想骗别人出来？王可心能挡在我的胯下，还多亏你的帮忙。你什么意思？要不是你朝我亏光了王氏集团的流动资金，我还真没有这个机会。现在你的滨海能用这个小骚货，只有我。我把话撂这儿了，就算你今天把头戴子，明天他为了救王氏集团，还得主动送上门来求我玩他。陈远。 你放心，海豚驿站这只股票会在14:30分二十四秒的时候开始暴涨。保证是，你当你是预言家呀？能精确的多少分多少秒就能暴涨，还暴涨10倍？你要是真这么牛逼，老子今晚吃你的酒瓶，嚼碎咽了，跪下来给你叫声爷。好啊，那你小心点，嗓子。妈的，给你一点你还来劲儿是吧？要是不涨，粪坑里让你吃屎！ 这个小贱货就给老子乖乖的脱光了跪下来，给老子抵消要件。一言为定，不过还要再加一句，如果我赢了的话，王氏集团欠你那十个亿的项目款，别这点。好啊，老子看你还能嚣张多久？小贱货，听到了吗？你这个小情郎拿你身子给我赌。陈远，你那公司账户上10亿流动资金买股票，我不怪你。 但是你能不能不要再这样让事情变得更加糟糕啊？可以吗？王小姐，你相信我，海豚驿站这只股票一定会涨的，再给我机会。你一定要相信我，就像上次被雷村一样。陈远，你要是敢骗我，以后就不要出现在宾馆。王可心，你居然真的会相信一个疯子的话？睁大眼睛看好了，离海豚驿站现在的走势，你多么的一分钟，你们王家可就多损失少。 10万，要是再损失多一点，你赔我一个星期可就不够了。<笑>我要终止和王家的合作。什么？王总，您别解约好吗？喂？我们赵总集团要跟你们终止合作。赵总，我们的资金链没有问题，您不要解约行吗？喂！<笑> 王可心，看到了吗？墙倒众人推，你现在跪下来求我睡你，我就给你一次当母狗的机会。哈哈哈哈，王小姐，没事没事。现在距离14:37分24秒还有不到10秒，陈远，你准备好跪下吃屎了吗？该准备的人应该是3、2、1，长了吗？ 我就问你涨了吗？什么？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已经涨了5倍了，10个亿变成了50个亿，赚了40个亿啊！陈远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现在还不是说这个时候，等到14:41分11秒的时候，挂单死士全部跑掉，那个时候将会是海。
海豚驿站，好，14:41分11秒，海豚驿站挂单40，全部抛掉。 90亿，90亿，整个集团所有产业加起来3年也才赚这么多，而他只用了短短几个小时。喂，现在该履行一下你的承诺了吧？我不服，你就是运气好，瞎猫碰上死耗子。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，那你吃还是不吃？你说什么呀？我听不懂啊。所以。 你是想赖账不履行赌约了是吗？算了吧，小姐，我呀可不想要这么蠢的孙子。哎，杨老板，那11个项目谢谢你。好，走。陈玉，你他妈给老子等着！老爷子，看看，这就是你选的接班人。 合作商几月寒都快堆成山了，而且现在外面都在传咱们王家资金断了。今天我已经罢免我可心，我也听到些风声，说我们王家将所有的流动资金全部买入了一只即将退市的垃圾股，将要赔个血本无归。老爷子，我当时就说了，咱们王家的生意不能交给王可心，你非要给他。现在好了，咱们王家当是破产吧。 爷爷，咱们王家遇到贵人了。哎，二叔三叔，你们也在啊？我们能不在吗？王家都快要被你搞得破产了。王可心，外面都在传，都有我们王家11资金全仓买入了一只即将退市的垃圾股。这件事情真的还是假的？可心，你不是个毛躁的性子，你说说，怎么回事？爷爷，这不是我买的，是之前遇到那个陈远。什么？难道这人还真是个骗子？但是，他怎么把你也给骗了？ 报警！爷爷，陈远他不是骗子，他是咱们集团的大功臣。够了，王可心，你故意勾结小白脸，抓一公司人！对，报警！他们两个都抓起来。股票我已经叫人全部抛空了，足足赚了有90个亿，这是公司的优盾，加上之前账户上的10个亿，现在有足足100亿的流动资金。公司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。什么？90亿？ 真的有100个亿，真的有100个亿！爸，你快看，100亿的流动资金！天哪，你们王家巅峰时期的账面流动资金也不过才20个亿。王可心，多出来的90个亿，当真是通过股票赚来的。当然了，而且啊，这90个亿全部都是在保监之内赚到的。行啊，当初果然没有看错你啊，只有你将带我们王家发扬光大。可心啊。 以后公司就你打理，我们可就放心了。可心，这件事究竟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详细说一下。爷爷，这件事啊，多亏了陈远。陈远，就是那个预知到被雷神项目会出事的小伙子。没错，就是他。这件事是这样的，我决定让他赚钱，让他给我们看看，到底能不能赚取这个点子。没错，就是这样了。所以。 这个陈远在3分钟之内全仓10个亿买进了一个将要退市的股，之后精确地预测了股价的起涨时间以及股价的最高点和抛售时间。对对对，没错，而且是精确到了秒数。可心啊，这个陈远绝对是个高人，你一定要想办法把他留在我们王家，不惜一切代价。要不这样吧，你直接嫁给他。啊，爷爷，你说什么呢？ 经上级部门批准，我市将在滨海建立国家级高新开发区，地址位于郊区原望月路线。金玉之未来的能力越来越受关注，预知未来的时间程度有很大的提升，就是越用越顺手啊，还是有什么变化呀？喂，陈远，天居一品，我请你吃饭。
可心，要想拿下一个男人的最好办法，就是和他生一个孩子，用婚姻和家庭来捆绑他。王小姐，喂，哎，你看咱们饭都吃完了，要不然我们就……嗯，那个陈远，帮我这么大忙，我该怎么谢谢你啊？那我提什么要求，你都能满足？啊，你想要什么，我今天都满足。不瞒你说，王小姐，我这儿还真有件事需要你帮忙。你说说来听听。我想和你们王家圈一块地。啊，圈地？你要做房地产啊？你认真了吗？这房地产最赚钱的时期已经过去了。是过去了，但是我说的房地产呀，它肯定能赚钱。哎，来来来来，你确定吗？之前有市里批完下来说那块地要规划成公墓的呀。之前确实是这样规划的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明天下午5点半，滨海市就会发出新的公告，到时候那块地啊就会改为滨海市高新开发区。什么？望月路的那块荒地，这不应该呀。市里不是已经下了批文，要在那儿划一块地规划公墓吗？难道说这下了的批文还要撤回？我也这么觉得，但是陈远他一口咬定说那块地会被划分为高新开发区，而且啊，这文件明天下午5点半就下来了。既然陈远这么说了，那我们还是要拼一把的。毕竟高新开发区的项目动辄就是上百个亿的利润。陈远，有件事我跟你说一下，望月路那块地原本承包了杨广进，是杨广进签。啊，我知道。你知道？一年前杨广进出资了30亿拍下那块地，打算开发一个避暑山庄，没想到过了几个月，这市里就下了批文，要在那片地上建一座公墓，他的这个避暑山庄计划呀也就泡汤了。最近啊，他一直想出手那块地，价格现在好像已经膨胀到23个亿了。管，你觉得23个亿还是太贵？是啊，我特意找人去估值。望月路那块地目前的市场残值大概在18亿左右。如果我们能在15亿，哎，不，15个亿还是太贵。15个亿还贵啊？嗯，望月路那块地就算编成是公墓，不能开发一些高端住宅，但是总能开发一些低端住宅，它的开发价值还是……那如果在它的边上再建一座化粪池？啊，真的假的？走吧，待会儿你就知道。王大小姐，没想到这么快我们又见面了啊！这次来找你谈合作的不是我，是陈远。他一个运气好点的臭屌丝吧，也配跟我们杨家谈合作？刘坤，我这次过来呢，是想跟你谈收购望月路那块地的事。但是如果你们杨家是这个态度的话，我想我们也没有必要再谈下去了。我们走。等一下，你说你要收购的是望月路那块？等一下，我爹，千真万确，我们碰上了个大手笔，他们要买望月路那块土地，你快来公司吧，可不能让手笔给跑了。15亿的价格太低了，我们当初拿到这块地的时候花了整整30亿，这相当于是对半是这种生意我们杨家做不了。没错，姚哥，您当时买下这块地的时候确实是花了30亿，而且当时也没有批文说要在那边上盖公墓。哎，而且我可听说这上面马上就要有人建起来，要在那边上再修上几个什么？这不可能，如果有这个规划，上面肯定有文件提前通知我。哎，你是怎么知道？我怎么知道？这是我的事儿。您要是不相信的话，可以去打听一下，看上面试试。好，
我知道了，爹，那陈元好像说的是真的。那块地上面确实有新规划，没有新规划是个风沙。整个滨海市没人有资格知道，而且那块地已经荒了这么长时间了，不改成垃圾场，那咱们已经算是烧高香了。妈，真的没有资格知道。爹，要不然咱们折价卖给他。 反正边上已经有工作了，就算盖成普通住宅区，也能住。是，林远，这块地我们可以配合，但是15个亿太少，这样18个亿，我们今天就可以签。太少了是吧？那就什么？12个亿？ 你什么意思？你不是要跟我们抢价？我们这不就是在跟你讲价吗？现在，陈阳，你他妈耍我们呢？5个亿，哎，坐地降价，小子，没有你这样执行力的。别了吧，是你还没有搞清楚状况。现在该着急的人是你们。等到那画凤池的规划一定下来，别说是5个亿了。 5个亿，你们5个亿怎么现在说没有？你们还有5秒钟的考虑时间，5、4、3、2，好，我们，好，我们，时间刚刚好。什么时间刚刚好？ 我们发财了！我们发财了！我发财了！望月路那块地已经被扫空，国家极高地技术权，5年过去，我们能挣300亿。什么？爹，爹，兵不厌诈，要怪就怪我们三五朋友。哎，杨总，工作愉快。 陈远，老子要将你随时乘坐。爹，哎，爹，陈远，还差你呀，忙呀。送你了。啊？送我？对了，还有我现在租的一套别墅，想住的话随时跟进。庆祝你什么？我帮你抢了一块地。谢谢，那我不客气。哎，不过。 该分的钱还是分的钱。钱钱钱，你就知道钱对吧？既然你这么喜欢钱的话，你干脆住我们王家算了。你看啊，我呢是王家的侄女，你要是跟我在一起的话，整个王家都是你的。你要是跟我在一起的话，整个王家都是你的。 考虑一下嘛。王小姐，我到家了，要不你下去打个车？不是，抬举。 陈远，怎么会是他？他怎么会看上迈巴赫呢？白马，哎呀，我现在合租这个女孩挺好的。那个，先不说啊，新别墅你们先搬过去住，我还过段时间过来。陈远，我切了点水果，你吃点吧。谢谢啊。没事的，不用谢。 哦，对了，我还起了点葡萄，你要想吃的话，随时来我旁边。葡萄？好你个陈远，他妈是个隐藏富二代，怪不得最近不去上班，一定要把你拿下。
放开我！小爷，神龙鼎一定要拿到神龙鼎！去死吧！快走！一定要拿到神龙鼎！小远，阿爸！喂，王小姐，您帮我找一样东西吧，叫神龙鼎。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，需要它。好，我现在就去帮你问。好嘞，谢谢啊。跟我说什么借啊？你要是真想借我，你考虑昨天晚上我说的那些。王小姐，这有点跑题了吧？这件事儿我们下次再聊。知道了，有神龙鼎的消息我会联系你的。好嘞，那我等你消息啊。陈远，你醒了？哎，这都快九点了，你还没去上班？起晚了，正准备去呢。陈远。看，我今天这条丝袜好看吗？挺好看的呀，这挺光滑的，这挺适合你啊。不光看着光滑，摸着也挺工长。陈远，你这不是？不好意思啊。有什么不好的？正好。我每次穿这条丝袜都很重，你帮我捋顺了。怎么样？这丝袜手感是不是很好？这条丝袜光不光滑？怎么样？这条丝袜光不光滑？是挺光滑的啊。不光丝袜光滑，其实我的皮肤也很光滑。你想不想试试？不了吧。算了，就试一下嘛，撕坏了也不用你赔的。不了。司马，还是算了吧。你不是要上班吗？马上就要迟到了。错过这次，你可就没机会了。喂。陈远，你怎么回事？给你打三四个电话都不接。不好意思，刚才有点事儿。哎，神龙鼎有消息了吗？就在滨海，在天宝阁一个叫吴奇山的古董爱好者手里。吴奇山，他是什么来历？据说是江南地区古玩界的泰斗，在江南地区很有能量，而他本人呢又非常喜爱古董，所以啊想要从他手里拿到神龙鼎，估计有点难，除非用稀世珍宝。以物换物，以物换物，那我想想办法。以物换物，昨夜一颗天外陨石坠入郊区虎子路片，滨海市考古队挖掘出天外陨石121个。天外陨石，这应该算得上是稀世珍宝了吧？先去天宝阁看看。哎呦，这不是我三班的陈大班长吗？听说你毕业干嘛去了？怎么现在看大门的都成古玩？马娟，好久不见，谁跟你好久不见？你跟看大门的有什么资格跟我好久不见？有句胳膊，忙着呢。我来找吴奇山吴老总。吴老，就你啊？有预约吗？预约？没预约你来干什么？你知道吴老什么样存在吗？什么样货不能见吴老？我这儿有一件稀世珍宝要，只要他愿意出来见我。
稀世珍宝。哎，你个破康大门的能有什么稀罕？赶紧把这把我藏起来去。那我要是真有，行，你把你的稀世珍宝拿给我看看吧。现在还没有，不过明天就有。哎呀，明月啊，你以为这稀世珍宝是路边随便捡的破石头吗？你说拿出来就能拿出来？你还真说，就是路边捡石头。你呀、啊，我看你脑子有问题。你这样，明天就这时间，我在这儿等你。你要是真能拿出真的稀世珍宝，你可以反口。这是怎么了？此门遇见谁都是个东西。啊，咱俩能出门啊？哎，明天见。王大小姐，今晚有空吗？你找我的话，当然有了。那跟我一起去捡石头吧。啊？捡陨石。那个巫西山不是喜欢奇珍异宝吗？我打算送他一块天外陨石。陈远。你画的这个圈是什么意思啊？今天晚上23:17会有天外陨石降落，而这儿就是天外陨石降落的位置。你的意思是陨石会降落在你画的这个坑里？嗯，没错。这也什么呀、啊？没什么，我是觉得你也太厉害了，连这个都知道。哎，陈远，那边有辆车开过来了，一会儿陨石掉下来的话，会不会波及到他们呀？你说的对，我去看看。倩倩，你真是想死我了，快让我好好爽一把。哎，李总，别着急嘛，只要你答应帮我对付陈远，今晚我就是你的了。唯一你我全都答应你啊。喂，二位别在这打野战了，我建议你们离这片区域远一点，待会儿会有陨石降落，免得砸到你们。你他妈谁啊，手他妈在这多管闲事，赶紧给我滚。得，好言难劝，该死的鬼，待会儿被砸到了可千万别怪我。陈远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他就是陈远。哟，蒋倩，几天不见，又换男人了。蒋倩，几天不见，又换男人了。关你屁事！起开，陈远，你大晚上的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难不成你跟踪我？我跟踪你？蒋倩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自以为是啊？难道不是吗？那要不然你大晚上的怎么会出现在这种地方？看来啊，这废物还是舍不得你。只可惜也没用了，迟来的深情如草的情，自己当初不珍惜，现在找这些没用的还有什么？更何况我现在已经是离婚的女人了。听见没有，蒋倩现在是我了，我有多远滚多远。对，蒋倩现在是你们。哎，你最好别让他喝酱油，不然到时候他给你生个黑娃出来，说是酱油喝多了。你胡说！你他妈什么意思？陈远，发生什么事了？王可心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们来看流星的。看流星？你骗鬼呢吧？你们是出来野战了？你表面上装的那么清纯，背地里居然是这样的人，大晚上跑出来跟人打野炮啊。李泰，你怎么说话呢？我警告你，你再胡说八道我要你好看。被我说中了狗急跳墙啊。你没错，我们就是出来看流星的，不信你们可以等等，待会儿呀不仅会有流星看，而且还会砸到你们头上。流星雨砸在老子头上。陈远，你这个症状多久了？你不如学习人家神仙召唤流星砸地球啊。我只说一次，如果你自己找死，真出了什么事千万别怪我呀。好，老子他妈就在这儿等着，等着流星砸在我的头上，
要是没砸着，我就把你的头当流星砸呀。要是砸了呢？砸了，王可心，你不会跟这个废物一样，脑袋被驴踢了吧？不可理喻。深远，我们走。操，好的一颗白菜被他妈一颗猪给拱。姐姐，今天咱们换个玩法。什么玩法？角色扮演。深远，他们离你画的那个圈就几十米，如果陨石真的落下来。不会的，这次的陨石冲击力没有那么大。蒋倩呢会暂时的晕过去，而李泰则会因为惊吓过度，下半辈子咦都当不了男人。啊，你的意思是。李总，你看那是什么？哎，落地点居然真的就在这个圈里边，这太准了。陈远，这就是你说的那个天外陨石啊？但是这陨石不是天上掉下来的吗？就这么一点点啊？因为大气层燃烧呀，所以只剩下这么一点。不过你别看它只有这么小小一块，这可是价值连城。我们走吧。哟，哎，你家真敢来啊？还带个女人？我为什么不敢？吴老，今天在天宝阁。哎，你先别管吴老在不在，你不是说拿稀世珍宝吗？你拿出来我瞅瞅来。这就你说的稀世珍宝啊？就是破石头。哎，有你无数的玩意儿，这可是天外陨石。哈哈哈！爷爷，你真把我当孙子了。这如果是真的天外陨石，我都是吃屎。哎，我你快看，特大新闻啊！本台最新消息，昨夜一颗天外陨石坠入郊区虎子路片，滨海市考古队挖掘出天外陨石0.3克，目前这颗天外陨石已被收入国家级博物馆。哎，那不就是我去，这真是天外陨石。小伙子，你这块天外陨石该不会和电视上说的那个没错一模一样，而且我捡到的这一块可是最像。8000万卖给我。8000万，老李你也太黑了，8000万就想买这么大一块国家级藏品。小伙子，我出1亿，这块陨石卖给我。2亿？不可能不可能。是啊，你肯定是在骗我，你这种废物怎么可能懂这种狗屎运。骗你？我至于大费周章的来骗你？你是不是想耍赖？不是耍赖。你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新闻的播报，这是真的陨石。是啊，当晚都是瞎子。我懂了啊，你们是一伙的。陈远，你还找帮演员来？你以为这样就能见吴老？我告诉你，做梦！我告诉你，做梦！大轩，为了赖账你至于？咱们逮谁呀？赖账？我会赖账？我可是天宝阁的业务员。你就是个社会地主。对我？我会赖你账？什么事啊？哎，老板，这有人闹事，他们拿一个破石头就是那天外陨石。天外陨石在哪儿？天哪，老夫此人竟然有幸见到天外陨石。哇，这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，这颗陨石千年难遇。小友，这块天外陨石真的是您的？是啊，是的。那请问这块陨石你是怎么得来的？这个咱们待会儿再聊吧。我和你们天宝阁的员工啊，还有一笔赌约。什么约？吴老，你们天宝阁的员工说陈远是社会劲敌，百般侮辱，还说要跟陈远打个赌，说什么输的人要喝。什么？
竟有这事。马军，平时是怎么交代你对待客人的？我错了，我错了，对不起。别跟我说错了，立刻兑现你的赌约。啊！别跟我说错了，立刻兑现你的赌约。啊！你什么你？我赌三生，如果你不兑现你的赌约，我的手段知道了。一、二，我。谭哥，不够响。是的，过来。马军，现在收拾行李，立刻给我滚出天宝阁。加油，那已经见效了。吴凡，那你现在可以说说这块陨石是怎样得来的？吴老，不怕您笑话，这块陨石还真是我从头上挑的。这样吧，你直接开个价，把这块陨石。吴老，这块天外陨石，我卖。不卖？那我就开门见山的说了，我这次来是为了您的神功宝。如果您能拿出神龙鼎跟我交换的话，这块陨石就是您的。那神龙鼎固然贵重，但其中的价值远不如这块天外陨石。无关价值，我自有能够得到，还希望吴郎能够成全。小友，你太迟了，那神龙鼎已经被我挂手拍卖去，如果你现在参与竞拍，或许还能来得及。陈宇，神龙鼎对你这么重要吗？一块陨石赚了十个亿啊。你怎么还是闷不乐的呀？没有闷不乐，我是在想事情。是吗？那今天你赚了这么多钱啊？行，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那是陈远，副驾驶的女孩是谁？难道他已经有女朋友了？沈思梦，你已经没有时间跟妈妈培养感情了，舍不得孩子跑不着了，必须采取非常手段。正版没事。陈远，我今天生日，你可以陪我喝一杯吗？陈远，我这个样子，那你想不想跟我玩个游戏？是不是？一个挺舒服的样子。你这个视角，好看是好看，但是没有但是，好看就行。我们这样不会。我等不及了，哥哥，今晚就是你的人。卧室，昨晚发生了什么？哥哥，你醒了。昨天晚上，可是人家好痛啊。沈思梦，你要不要起来？咱们两个好好谈一谈。所以你是说你喜欢我，再加上昨天晚上又喝了酒，这才来？那我问你，你喜欢我什么？喜欢一个人需要理由吗？总之，我就是喜欢你。为了你，我什么都可以做。我怎么不信呢？那你之后有什么打算？
我把第一次都给你了，你说我有什么打算？把第一次都给你了，你说我有什么打算？这女人自从我回来开始，就对我表现得很不一样，该不会是知道我中彩票的事儿吧？你是不是知道我中彩票了？你中彩票了？对啊。我不知道呀。完了完了，我赌错了，他居然只是个中彩票的暴发户。我还以为你知道呢。陈远，你是不是不想对我负责？啊？啊什么啊？我从你的眼神里都看出来了，你们男人就是得到了珍惜。你要是不想对我负责也行，给我200万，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可我还以为是什么深情告白呢，原来是仙人跳啊。喂，200万，这也太多了吧？多？我一个20出头的小姑娘，白貌美发又黑，才要你200万，哪里多了？最多3000。哎，他居然只是个中彩票的暴发户，而且才中了500万，我的第一次就这样浪费了，他居然拿3000块钱打发我。对，名字叫陈远。宝贝，你先别急，我帮你查查他的底细。好。个十百千万，我去，10亿！我的乖乖，这个陈远可不只是什么中了500万彩票的暴发户，他是亿万富翁，这账户里可是藏10亿的现金啊！啊，多少？10亿？你能确定是真的吗？完了完了完了，舒淇，我刚才对他是不是太凶了？可心，这个李荣光是什么来历啊？很厉害吗？他就是李太的父亲，李家的家主，就综合实力嘛，跟我们王家不相上下。你知道他为什么一定要买十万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，不过他是突然对外宣称的，说要去竞拍水晶饼，并且不惜一切代价。不过陈远不用担心，我们王家的账户上还有70亿的流动资金，我可以给你兜底哦。陈远、王可心，你们这对狗男女还有脸来这儿？李探，你说谁狗男女了？骂你们呢？什么？人前装纯，背后跟人隐身？切！王可心，你们王家在滨海市好歹也是有头有脸的大家族，我没想到你的口味这么重啊！越贱的男人越是爱你。是你的，给我闭嘴！陈远是我们王家的贵族，是不服尊重。哼，尊重一个破保安，社会的最底层人，凭什么让我们在乎？就是，王可心，不要脸，我们还有脸？跟这种社会底层的人多说一句话。你们，哎，李太。你现在是张嘴闭嘴就是隐身，怎么？现在是硬不起来，只能口嗨了。你他妈说谁长？你他妈说谁？你硬不起来，只能口嗨。把他找死！李太，我劝你呢，还是找个医院呀，好好的治一治。不然，就一蒋倩那个性子，我估计过不了多久，你这头上就一片草原了。好一个巧舌如簧呀！我让你们俩再嘚瑟几天，再过几天，会让你们后悔的。再过几天，我会让你们后悔的。今日之事，你绝对不会身败名裂。李谦，你放心吧，安美贤不管你聊几天。小太。放心，再过两天会让他俩像狗一样跪下来，求你原谅。
我不需要原谅他，他该死！我们可心变成了不可原谅，他变成公厕。好，也都行。各位来宾，欢迎大家参加本次慈善拍卖会。本次拍卖会以匿名出价的方式拍卖所有藏品，所有藏品价高者得。换了，居然是匿名竞拍，我们没有带鉴宝专家来，只能以超高溢价，否则啊，很难拍到商品。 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不会出什么问题。胡老，这次你全靠心吧。放心，今天有老夫在，保证让你们以最低价格拍个神龙饼。现在有请我们第一件藏品——元青花瓷，起拍价1000万。 我是滨海李家李太，这次拍卖会我们一共有4件志在必得，第1件、第2件、第6件、第7件，还希望诸位没有李家钱，否则的话，迟早是李家的事。这李家可真够嚣张的。这李家呀，是实力足够的投资机构，业务范围涵盖了整个滨海，所以说很多人都不敢。 放心吧，现场所有竞拍者的笔，我都装过了传感器，现场所有人的报价，我都能通过这个软件第一时间看到。张院长，你是不是少写了一位数啊？没有，在倒计时。啊，报价倒计时，5、4。 3、2、1，现在让我们来公布报价：1号竞拍人1121万，2号竞拍人1221万，3号竞拍人1361万，4号竞拍人1363万，5号竞拍人1364万。让我们恭喜5号竞拍人！ 成功拿下第1件拍品元青花瓷，操！他怎么告诉我们多1万？我看不到啊！胡老，那小子怎么做到比我们只多1万呢？我也不知道啊，这可能是运气吧。下面将拍卖我们的第2件拍品。 汉代青铜鼎起拍价3000万，这小子现在下来吗？下，开始报价了。哼，那看来他上一次只是瞎猫碰上死耗子。哎，等等，他就停下来了。停下来？什么意思？他是写了3个数，后面跟了个万。 二，那他写了多少？他在那里写了个4000万，个位数哪里留了个空，那咱就直接写4010万。李总，那小子没在个位数上加数，而是在10位数上加了个1。什么？那小子看来也是4010万。不，李总。 他在个位数那儿又加了个小数点，又加1个亿。他的报价现在是4010.1万。什么？4号竞拍人4010万，5号竞拍人4010.1万。让我们恭喜5号竞拍人以领先1000块钱的优势拿下我们汉代青铜鼎。 居然只高出了1000块钱，这下子啊，李家的人要气死了。<笑>就是啊，你看李家的人脸黑成什么样子了。陈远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刚才还被李家多1万块钱，这次竟然只多1000块。这次哪儿到哪儿？胡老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啊。这小子每次报价都是在最后一秒完全避开，结果啊。
要按这么下去，咱们家一件宝贝都难找。混蛋！这下我不想顾家，就把我们接下来的神龙府全都给你。为了大家能有更好的竞拍参与感，主办方决定接下来所有的藏品全部以手写价格的匿名方式竞拍。已经六件藏品了，他们一次价格都没有出，看来确实是之前平板电脑的问题。错了，看来你下面的人有问题。李总，这次确实是我办事不力，我回去后一定给你个交代。神龙鼎拿到手。现在来到我们拍卖会最激动人心的时候，接下来呢是我们拍卖会的压轴藏品神龙鼎。先秦遗物神龙鼎，传闻此物关乎缥缈的先秦时代，内含成仙之秘，起拍价3亿。志远，我们出价多少啊？10亿。1亿毛？一毛？没错，就1毛。这个神龙鼎的价格顶到头也就是6亿，咱们出7亿，稳稳妥妥的，绝对拿下。不，我要出10亿。啊，这可是咱们明面上所有的流动资金。神龙鼎是万鼎的。所有竞拍者的报价已统计完毕，现在开始最终报价。一号竞拍者4亿5千万，二号竞拍者5亿，三号竞拍者5亿3千万，四号竞拍者10亿，五号竞拍者10亿01毛。让我们恭喜五号竞拍者以1毛的优势领先四号竞拍者，拿下我们的神龙鼎。我不服，他还少了，他就没有那么多1毛钱？怎么，1毛钱不是钱啊？愿赌服输，难不成你们李家想违反拍卖会的规则？小子，我不知道你是怎么知道我们报价，但是神龙鼎不是一个废物能染制的，把神龙鼎让下，否则你能拿我怎么样啊？陈月，别以为我们现在不敢杀了你。哎，小子。像陈远是吧，我记得你一定要好好的活着，一定。我们走。妈，别说丧气话，这个病咱们一定要治，钱的事我会想办法的，你不要担心。喂，宝宝，阿姨的病情怎么样了？怎么就突然恶化了？情况一直都不好，加上没有后续的治疗，所以病情就恶化了。现在医院那边说必须要马上手术才行，但是手术费用加上后续的治疗费用需要40万。40万？那怎么办呀？你才刚刚毕业，哪里拿得出来40万？要不然你再去试试你的那个富豪室友，你和他毕竟发生过一些关系，他总不至于见死不救吧？好。志远，这东西有什么好看的？你都看了一下午。确实没什么好看的，
试了这么多次，都不能以此来预知未来。这个神龙鼎到底藏着什么？陈远，我在滨海就你一个朋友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行，明天下午春熙路咖啡馆，咱们见一面。陈远，谁给你打电话啊？我怎么好像听见女孩的哭声了？啊，我之前的一个舍友，他妈进 ICU 了，找我借钱。啊，那你借不借啊？借吧，就几十万而已。钱的事儿，我会想办法，你不用担心。谢谢你，江明。没什么好谢，毕竟我是你第一个爱人。思梦，你怎么在这？江涛，不是吧，思梦，离开我以后，你眼光变这么多，居然找了一个这样的车子。江涛，你说话小心点，陈远不是你能惹得起的人。不怕，像他穿的这种人模狗样的东西，兜里面却掏不出一分钱来，我见多了，就他还是我惹不起的人。这位是前男友？不算，大学的时候他一直追我，我们就在一起了一个星期，但我的手都没停。哦，原来是舔狗。你他妈才舔狗，他妈叫什么？在你家楼上月租多少？有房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王集团的财务主管，我一年赚的钱是你这辈子王氏集团。对，没错，滨海是王氏集团。我现在劝你赶紧离开世界，不然让你自己下去。哎，不行，思慕现在离不开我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虽然啊，我呢就是一个臭屌丝，但是我和思慕已经一起住了两年多了。我那他很爽。你他妈说什么？好吧，你们居然已经睡了，真是！你这个贱人，老子当初说要你两年，连你的手都没停，你居然……行了吧，天狗，你该走了，不要再打扰我。不走，不走，我可是叫保安了。保安，好好，你叫陈远是吧？老子等一等。陈远，我以后你想要那个了，随时会出租找我。还是不了吧，思梦，我已经有喜欢人了。上次纯属是喝多了，意外。没关系的，我不要名分，也不要别的，只要你能偶尔来陪陪我就好了。好，好，那我有需要了再过来找你。好，这就是有钱人的烦恼。哎呦，这老二家还真是发达了呀！可不嘛，我要拥有这样一套房子，丽丽肯定愿意跟我在一起。放心，等妈今天要到钱，给你也买一套。好。哎，对了嘛。二叔已经不在好多年了，现在当家的二叔母，他还愿意？他敢？他是个外姓人，凭什么住在这小区里？对，妈，只要能要到钱，我跟丽丽立马就能结婚。我先给他放小子，走吧。哎，不错啊，周红梅，你家这日子过得不错嘛。滨海市中心有着这么大一套别墅呀，听说啊，我儿子买彩票还中了500万呢。哎呦，你们是在这享清福，可知道我们过的日子有多苦吗？你们咋了？我得了重病，需要200万来治疗。你给我拿出200万来，
200万。怎么，贤哥，你儿子不是中了500万吗？现在拿出一半都不到，还舍得呀？哎呦，这人呐，有了钱就忘了本，嫌我们这些穷亲戚呀是个累赘。我没有。妈，我回来了。你们怎么在这儿？扫把星，滚滚滚滚滚滚滚出我们陈家！这个老宅和你身后的这片地都是我弟弟陈汉生买的，现在跟你姓周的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个小杂种，小杂种，滚出我们陈家！陈然回来了，听说你买彩票中了500万，我这得了重病呀，你给我拿出200万来。你让我给你拿200万出来，我就给你拿200万。有钱你要的是吧？我可是你长辈，难道你就见死不救吗？你们当初把我和我妈赶出陈家的时候，有没有想清楚？现在立刻马上从我家滚出去，不然我可是叫你妈了。你个小杂种！你怎么这么跟我妈说话呢？你怎么这么跟我妈？你给我松开！陈远，你怎么来呀？妈，小远，快松开我！啊，好啊，你敢打我儿子，我儿子要是有一点好歹，我应该让你倾家荡产。够！谁救你的？不然我就报警。报警？你个小杂种，你居然敢报警！就是，陈阳，你拿我们不当傻啊！啊，我告诉你，哎，就这事儿，警察来了，他也不会管这家庭纠纷的。陈玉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可是，一点家庭纠纷已经少了。哎，等等，你是陈远的女朋友吧？哎呦，你可得给我们评评理呀！啊，你们是？我是陈远的姑妈，现在得了绝症，给他要点救命钱。他买彩票中了500万，我就给他要200万，这过分吗？就是，他那么有钱，家里住这么大的别墅，我们就要点救命钱，他不但不给，还让娘俩滚出去。你说，这种人无情无义的，你以后可得擦亮眼睛。陈远什么样的人，我比你清楚。把手给我松开，让你叫好了。好啊，我是看出来了，你们都是一伙的，一块来欺负我这个患重病的人。哎呦，老天爷呀，你睁开眼看看呀！哎，妈，你们，我跟你说点事。行了。不就是想要钱吗？200万是吧？啊，我一直没有。这是你愿意继承给我们200万？妈，妈，对，我们要现金。要现金，你现在就给。好，我给你现金，但是你们拿到这笔钱以后，再也不许踏入这个地方换。哎，好好好。只要我们拿到钱呀，我们保证以后不再来这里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没问题。这也是你的车。我，够深了，够深了。啊啊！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阿姨，你先上楼休息吧，我还有点事跟陈远。可心，那个陈平就是在骗人，他根本就没得什么绝症。我知道他是骗人的，但是咱们没有必要为他们浪费时间啊。现在的当务之急是准备天宝阁和江南商会联合举办的董事大会啊。江南董事大会不是说还有一个多月才开始吗？提前了，因为主办方呢采购到了一批极品好料子。所以说就把时间提前到了本月的26号，也就是3天之后举办。这次的董事大会呢，汇聚了滨海、龙江、燕地三省董事爱好者。以你的眼力来看啊，必然在大会上大放异彩。
到时候别说两百万了，两个亿都不值。陈先生，我老经理不在，他特意嘱咐过，您有什么需要可以直接找我。好，那就麻烦你了。哈，这个，这话应该我问你，你妈不是得了重病吗？你在这儿干什么？关你屁事！陈远，李丽，咱们过去看看原石。去。陈远，你个废物，没想到让老子在这儿遇见。今天还真是冤家路窄呀、啊，路上碰到了两条狗。小子，你不是说谁是狗吗？人物先生，请冷静一下。今天是赌市大会，不管你们有任何私人恩怨，在大会现场都请克制。没事，我能处理。小子，你最好老老实实的在滨海待着，否则……知道了，知道了。退下。陈远，你有看上什么好的原石料子吗？这个极品帝王玉，这种成色的起码能卖七千万。还有这个紫罗兰小绿花，像这种在上届的赌石大会出现过，他整整卖了十个亿。既然从一堆废料里面开出两块极品玉石，真是太逆。还好我没卖，还好我没卖呀！宝贝，宝贝，有了！有了！这，还没事没事。你个废物，还敢在这待着？还不赶紧滚！哦，原来这是你的摊子。哼，哎，你一个摆摊的，难不成不欢迎顾客呀？你没听过顾客就是什么？哼，欢迎，当然欢迎了。要哪花呀？嗯，那就这，这块一百万。一百万，杨坤，你是得失心疯了吧？这破石头，你跟我说它值一百万，爱买不买？你来，行，一百万，怎么着？师傅，开始吧。等等，就这么开石头多没意思，敢不敢跟我赌一把？赌什么呀？就赌你买的这块石头，它能开出什么东西？要是它开出来的价值低于你花石头买的一百万，你就要双倍赔。那我要是开出来，这价值大过你，同样我也双倍赔给你啊！好，成交。师傅，开始吧。哈哈，陈远，这就是你选的石头，全白。哎，快点拿钱来！按照咱们两个之前的约定，你还需要多拿二百万给我。哈哈，可惜，先给他。陈远，还来吗？来，怎么不来？出来赌就要赌个尽兴。哎，原本咱买那普通石头扰乱你视线，再买那块帝王绿和那块价值十多个亿的紫罗兰飘绿，现在就别怪我了。这个傻叉，老子这批料子都是从缅北那随便收来的，根本就没有啥价值，今天看我宰不死你。两万。好，我要这好，大高价五百。嗯，杨坤，你这怎么还涨价了？黄可欣，你不懂赌石，就他妈给我闭嘴！一石一价，你懂吗？
好，500万，我全要。好啊，小伙子，这些料子可全都是没开过口的，而且还没有出厂口认证，买这些料子风险太大了。是啊，小伙子，这三块石头总价值不过10万，他卖你500万，还跟你加了赌注，这笔账怎么算都划不来的。啊，话可不能这么说吧？他要是开出极品玉石，那我杨坤、赵丹还要双倍赔给他呢。就这个垃圾料子，还想开出极品玉石，简直可笑！你他妈别乱说话啊！要是影响了我做生意，我回头可饶不了你。够了，杨坤，这次赌石大会不是你的。两位前辈，我既然花大价钱买的这几个料子，自然是有我的道理。不过，还是多谢两位前辈。你的道理，你的道理就是花100万开出个全白的嘛。笑吧，这会儿好好笑，待会儿你就笑不出来了。哼，师傅，开始。帝王绿、满绿，像这种品相的极品帝王绿，价值至少在7000万以上。小伙子，你可发大财了！这不可能！你个废物，怎么能开出极品帝王绿？杨坤，愿赌服输吧。这块满绿帝王绿的料子，再怎么说也值个7000万吧？这两倍，你得多赔我0.4。是啊，按照赌约来算，像这种品相的极品帝王绿，价值7000万。赔偿两倍，那就是1.4亿啊！1.4亿，他拿得出来？拿是拿得出来，这个人是杨氏集团的公子，这点钱虽然肉疼，就怕他赖账。赖账？放心，这里是江南三省联合举办的赌石大会，想在这里赖账根本不可能。你什么你啊？赶紧赔钱！就是愿赌服输，赶快赔钱！赔钱！好，陈远。1.4亿是吧？老子愿赌服输。这卡里有1亿，剩下4000万，老子会给你。陈岩，老子记住你了，以后出门一定要小心点儿啊！一定。滚开！都给我滚开！等一下，还有两个石头没切呢。陈远，你只是走了狗屎运而已，你以为你是个什么东西啊？三块石，你以为你都能开出来宝贝啊？开不开得出来东西不是你说了算。杨坤，既然已经上了很多，就别一二。你他妈说谁跑路呢？那就等剩下这两块石头开完了。师傅，开石。我去，紫罗兰飘绿！天哪，真的是紫罗兰飘绿，估计比上届的比相更好，块头更大呀！石王，本届赌石大会的石王出事了，像这种极品玉石，10个亿也打不住。来，让老夫瞧瞧，这个是极品玉石。这位先生，我是此次江南赌石大会的发起者，也是江南商会的会长，我叫赵东来。赵会长你好，我叫陈远。要有能否将这件极品玉石出现给我？我愿意出。不是，当然可以了。赵会长，您要是喜欢的话，这块玉石啊就卖给你。爽快！我赵东来就喜欢和爽快的人打交道。陈小友，能否有兴趣到我二楼的监狱？不过我这儿啊还有个赌约没完成。哦，是什么样的赌约？我这么说来，这个叫杨坤的就输给陈小友24个亿，有点意思。哪位是杨坤？科长，就是他。你就是杨，按照赌约。你应该输给陈小友24个亿，现在兑现吧。不好意思，
怎么凑钱，那是你们娘家的事情。见钱放人，是我们董事长一向的要求，谁也不能坏规矩。怎么样，陈小友？接下来的事情就交给我赵总。这就有劳赵会长。喂，怎么了？东来，咱家煤气灶咋用呢？这种小事情就别来找我了，自己找阿姨去。我让你重视。家里那个傻婆娘，开个煤气灶也给我打电话，真是个。本台最新消息，城东发生一起火灾，包括江南商会会长赵东来妻女在内的12人全部身亡。东山，现在立刻给你父母打电话，叫他们赶快逃出来，什么东西都不要带，现在就走。你在说什么？按我说的办，现在立刻马上打电话。陈小友，按照你说的，我已经让老婆孩子都离开家。那就好，你能不能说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是这样，喂，怎么了？喂，东来，咱家发生了爆炸，你让我们跑出来。什么？你说的不是真的？不是真的，是他们一起，我们要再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行，我马上回去。陈老板，收到什么？陈老板，从今以后，你在我家是恩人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只要你吩咐一声，赵东来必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赵会长，您言重，我呢就是给您提个醒而已。来来来，您先坐。您先坐。我呢，确实有必要的事情。什么事？你尽管说。关于神龙，你知道多少？确定，陈远真的赚那么多钱？我确定，我亲眼所见呀。陈远不就是一个破保安吗？怎么可能赚那么多钱？这老天爷真是不开眼。哎呀妈，你就先别管他怎么搞到钱的，咱们还是快点想想怎么快点能从他那弄到钱回来。董事长那边我还欠了500万，我要是下周不提前还喽，我就完了。妈，什么？家里40万的存折给了你，从陈远那拿的200万都给了你，全输完了，现在还欠了500万。行，你们怎么进来的？上次不是说过了吗？不许再踏进我家半步。我是来找你算账的，陈远好歹成了县令，竟然带着我儿子去董事长赌石，我就输光了我的救命钱。他欠了董事长500万，我带你去的。哎呦，把头抬起来！告诉你妈，是你自己去的董事长，是我带你去的啊？是你，就是你，妈，本来我的钱是打算给我妈看病用的，妈，就是他勾引我，说什么我以后单车就能变摩托，我才信了他的鬼话，血本无归。听到了吗，周红梅，你赶快给我滚出来！这杂种儿子干的好事。救命钱都骗了，你们还是人吗？你胡说！你胡说！明明是你儿子自己要去赌市场，我跟陈远碰上了，非让我们别多管闲事儿。怎么现在变成了我们陈远坑你儿子？你个小贱人，陈家和你有什么关系？陈远和你有搭子一起了，这轮你说话的资格？你把嘴给我闭上！可惜是我的命，你要是再胡说八道，我去细心。后悔到这世上。哎呦，我好怕怕呀！哎呀，我后悔来到这世界上。怎么，你还想杀了我不成？来来来，杀了我，杀了我，杀了我！骗我的钱，还想杀人灭口？还有天理吗？还有王法吗？陈平，你到底想怎样？哟，周红梅，你终于肯出来了。我的要求呢，很简单，240万的救命钱，还有500万的赌石钱。这可都是你儿子欠我儿子去赌输的，你必须呀、百倍的还给我。这算一算嘛，给我7亿4千万。什么？7亿4千万？哎，还有还有，
你呢？好好教训教训你这个杂种儿子，别让他到处坑蒙拐骗，骗我的救命钱。让我来铲平。小燕她不是杂种。哟，怎么，周红梅，这现在有了钱了，这说话也硬气起来了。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就站在这里，动我一下试试。是谁在我恩人家里狗叫的？你是个什么东西，到这里了？哎，这人怎么惹得起啊？你怎么了？张嘴！告诉你，以后再敢狗叫一句，打断你的腿！他们俩，他骂了我，心又骂了，还侮辱我妈。这一次必须给他们两个一个深刻的教训。来人，你们俩给我拖出去卖了！是。你们干什么？陈远，不能这样啊！陈远，喂，老板，坑都已经挖好了。好，明天再试，一定办妥了。把他们俩胳膊和腿都卸了，扔进去省地方埋了。嗯。老大，这小子已经吓尿了。吓尿了也不行啊，老板交代的事必须办。何老太婆，还有什么遗言赶紧交代。求求你们放过我们了，我们不要后悔。求求你们，错了，我求你们，你们抓靠陈远，你们这个能做到别活埋，老子我们被你把滚出去还再也不回来了，再也不回来了。你们俩是怂包呀，看在你们俩是陈先生亲戚的份上，放你们一马，立马滚出军阀，不然见你一次打你一次。我们一定不回来了，明儿就走。啊，不，今晚我们今晚就走，现在就走。错了错了。啊，走。陈小友，怎么样，对付这种人就得用非常手段，你看怎么样，就这样一下立马老实乖巧多了。张会长，这次还真得谢谢你，我呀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这事。以后碰上这类事情，你就给我打电话，我给你安排专人帮你处理，保证处理干净利索。哦，对了，你让我帮你查找神龙岭的消息，我已经查到了。你们怎么来了？我们再不来，你这都要收拾东西跑路了。那500万怎么办？你们不是说放过我吗？谁拿你放过你了？你吗？还是你啊？你看都不答应。赵会长，对，那个赵会长说，你们不是放过我了吗？赵会长拿你放过我？你小子是不是皮痒？再收拾。啊，带我去，好好收拾。哎，不是，哎。哎，杨坤，让你先睡着。妈的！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老子是滨海市杨家的杨坤。你们敢这么对我，等我出去，我一定弄死你们！再叫，今晚没你饭吃。你敢？干什么？去你妈的！老子给你脸了是不？别说你是杨家什么狗屁杨坤，你就是杨家家主来了，敢跟我这么说话，老子照样刮你一层皮。哎，今晚上饿这小子一顿，别给他吃饭。是。好吃啊，小哥。哎，叫什么名字啊？哥，我叫陈勇。又他妈一姓陈的，来！陈勇，你个姓陈的，老子怎么弄死你！我哥，啊，哥，过来！哪儿了，哥？哥，这。看什么看啊，
姓陈的废物，你再多看一眼，老子能打死你。哎，杨哥，杨哥，那个您跟那个陈远是不是有过节？实不相瞒，我跟他也有仇。你认识陈远？啊，认识。我其实是他表弟。啊，你是他表弟？那你一定知道他们家现在住哪儿？知道。钱我一钱不会过了，我可以带儿子走吧？可以，来带出来。二哥，你的欠款还完了，可以回去。哎，等等。爹，我还要说一个人，还要做的蠢事儿，快说吧。爹，你相信我，只要把他赎出来，这次咱们就能彻底翻盘了。陈小友，关于神龙鼎的信息，我查到的就只有这些。你完全可以当一段神话故事来听，毕竟这世上哪里真的有操控时间的？您说的对，这世上。要是真有人能操控时间，那岂不是乱了套？不早了，我商会呢还有一些重要的事务需要我去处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好，我送你。人给你们带出来了，没什么事我就先走了。陈远，过来。哎，陈远，你确定陈远跟他妈就住在紫峰公园？确定，我都去过好几回了。好，你以后就是我杨坤的忠犬，只要你好好替我办事儿，你那500万不仅不用还了，以后每个月我再给你30万。就当做是给你报。多谢杨哥，多谢杨哥。好。陈远啊，我爷爷说找你有大事要商量。大事？什么大事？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嗯。陈远，你觉得你跟可心的婚期定在什么时候好啊？你盯着我干嘛？我脸上有东西啊？有，我看到有一根红线从你这边蹭的一下就窜到我这儿了。啊，真的假的？我都知道什么都瞒不过你。你是怎么想的呀？我不是早都说过了吗？你是我的女人。你们两个废物，神龙鼎都拿不下来，干什么吃的？是个人。听我说，我们实在没有想到这半路杀出来个陈远啊，这个陈远他太奇怪了，简直就像天上开了眼睛一样，我们报价多少他一清二楚啊。只能说你太过愚蠢，再怎么解释无能的表现。石大人，您有所不知啊，只是最后拍卖神龙鼎的时候，他陈远的报价就比我们多1毛钱。一毛钱？对，我不想再听你们两个废物再解释了，我把他拖出去杖毙。等等，你刚刚说陈远最后只比你多一毛钱。对，他最后一次报价就比我们多一毛钱，上一次是多1000，第一次多10000。太医，派人去查一查这个陈远，看看他的社会关系以及祖上三代。是。你。你躺着，我去给你倒杯水啊。哎，客气。从今天以后，你就是我的女人。可心啊，睡了吗？哎，是啊。你能不能帮我个忙？什么？你帮我叫几声，绝对
就像那样吗？哦，啊，嗯，啊啊啊！小子，有老婆当年的风采。可是你好棒啊，可是，哦，走吧。陈远，我能相信你吗？我们这次明白着呢。陈远，陈远，起床吃饭了。你竟然能下地？笑什么笑？赶紧起来吃饭了。使劲加速，加速！慢点，陈远大哥，你慢点，慢点，大哥。神龙鼎滴血刃之后获得的操控时间的能力，真的太好用了吧？别笑了，起床吃饭了。再这样，我不灵。来了。上面这套房子就是陈家的住房。是，没错，就是这个。好，没有，你给我准备嫁过去。你好好在这看着，陈家人有任何人出入，第一时间汇报给我。是。哎，是。可真是天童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自逃。远哥，都已经安排好了，只要杨坤敢有动作，我们第一时间就能控制现场。好，今晚过后，林海在，我们走。怎么样？陈远那个陪我进去了。进去了，就刚才还带了个女人。女人？难道是王可心？就是他。好啊，王可心，今天就把你一块儿绑，当着陈远的面，王八蛋自满。第一个逮到陈远的人，奖励100万，都给老子撑！快，快点！老大，没人。人呢？陈远呢？我问你，陈远人呢？陈远啊，我还以为你能跑哪去呢。都是他，这儿是我家，我都承认。杨坤，倒是这三更半夜不睡觉跑我家里干什么？当然是要你给命了。陈远，你现在跪地求饶，我还能给你留个全尸。至于你王可心吗？自己脱光了爬过来给我舔，我还能饶你？不然，杨坤，你知不知道聚众私处？持轻微刑是可以判死刑的。死刑？我去你妈的死刑！今晚老子就把陈元给弄死，再把你给轮了，老子一把火再把这全给烧了，都给老子烧！哥，放我出去！回来！放什么东西？陈远，杨坤，叫你爷爷干什么？你敢坑老子？坑你？难道不是因为你脑子太笨了？没想到你竟然想违反乱纪的手段。麻烦你下辈子投胎啊！我去你妈！今天就算老子死，也得拉你一起垫背，给我出去！这怎么可能？陈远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陈远，你究竟是个什么怪物？杨坤，现在知道你究竟是个怎样的人？陈远，你究竟是个什么怪物？杨坤，你现在知道你究竟是个怎样的人？陈远，我求求你了，你饶我一命吧！啊，求饶？晚了，
你带领团伙入室绑架，现在又持枪行凶，这些罪加起来，就算是你爹杨宝俊，也不至于。警察同志，证据确凿。别过来！别！哟，成勇表弟，你啊，真是好。哥，你听我解释。别解释，等进了里面，慢慢跟警察解释。啊，带走。走。陈宇，杨坤的判决已经下来了，数罪并罚，直接死刑。杨坤的父亲杨广进因为提供武器和收容罪被判了十年，杨家这次彻底完蛋了。这是他们咎由自取，不过就这么让他死，这也太便宜了。赵会长，杨坤已经送到监狱了，我希望你能好的照顾他。陈小勇，这个就交给我吧，我绝对让你满意。好，终于结束了。把他衣服也扒了！你们什么人？不要！为了杨家少爷，我可以一世一卖肉。不要！不要我了！不要我了！一格，有点意思。希望你们识趣一点，不要来招惹我，否则你们也有必要存在在这个世上。喂，你在家吗？电脑丢家里了，能不能帮我送来公司啊？行，我马上就来。是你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怎么能在这儿？你个废物！这里可是王氏集团。谁说我不是王氏集团？好，那你把你的工牌拿出来。工牌？我没工牌。没工牌？没工牌，你算什么王氏集团人？我知道了，你是想偷偷混进来，偷偷拍两张照片，装逼发朋友圈是吧？你叫江涛对吧？没错，老朱。我建议你，要是有空的话，抽空去医院看一下，看看是不是当舔狗当的太久了。你他妈说谁是舔狗呢？哎，麻子，不知道是王氏集团呀？哎呦，王总，我是江涛呀。之前年会的时候，我给你倒茶那个，今天能够在这遇见你，真是太幸运了。啊，江涛啊，发生什么事了呀？吵来吵去的。王总，是这样的。这个废物我不知道怎么碰见的，想盗取我们公司的商业机密，被我抓住了，他死不承认。我你，好啊，小子，胆子不小啊，敢来我们王氏集团盗取机密！哎，你们两个，给我抓起来！怎么事？小保安，还得用我这里奇怪。我在忙死了，你死定了！小子，你知不知道你这个举动将会害死？好，是。喂，你到哪儿了？我在你们公司门口呢，被你们公司的人给拦住。什么？我马上下来。给谁打电话呢？王氏集团总裁王可欣。王可欣，你认识我表姐？哎，你这个废物，你说大话也不挡在草稿。谁不知道我们王氏集团总裁是滨海第一大美女？就你这种没工作的废物，
你凭什么能认识我们王总裁？疯狗就是疯狗，怎么跟你说话都改变不了你方向。够了，小子，你今天先是打伤我王氏集团的员工，然后又侮辱我表姐，你今天要是不给我一个交代，交代，我倒要看看你要什么。表姐。表姐，你这是？陈远是我未婚夫，你要我未婚夫的那什么？没有，表姐。表姐，都是这小子蛊惑我呀！啊，王总，你我。别打，王总，王总。王总，王总，求你别打了，别他妈求我呀，求我家姑爷呀，还他妈敢！王总，王总，是我爷不是在这，主要赶紧走，没吃饭吗？大声点！王总，我是王总，这，长义呢？你他妈敢！大哥，是小杨不是在这，那你先往里走。行啊，看见你就烦，赶紧。可姑爷，都是这小子蒙蔽我呀，您见谅。没事儿，这以后啊都是一家人，我不要被外人蒙蔽了眼睛。啊，好，走。这不就是老爷子三令五申让我尊敬的姑爷？老子这个月头次来公司就碰到他，还差点惹事儿。还好老子聪明。妈的，凭什么？他就是一个没工作的废物。他凭什么可以多帮可心？凭什么？就要他两年多，那个废物只要两天，就把沈思墨给睡了。他凭什么？凭什么可以得两个级别？给他两个。那个废物居然脚踏两只船，你疯了！玩弄王氏前妻的感情，思曼，我有事找你。江涛，干什么？放开我！知不知道你那个男朋友夜王氏的上女婿，他脚踏两只船在玩你，你知不知道？江涛，够了！你算什么东西？在这里诋毁我的恩人？思曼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我亲眼看着他跟王子集团那位天津总裁抱在一起，要是不相信，我们一起可以去王氏集团，把那个杂碎脚踏两只船的事情跟王家说清楚。江涛，我告诉你，我跟他的事儿都是我自愿，不存在他脚踏两只船。还有江涛，我告诉你，不要想着针对陈远，他是你这一辈子上的存在。居然说我比不上他，好，我今晚一定让你跪着求我。你是说他想去告状？是啊，现在怎么办？杨涛，你干什么？啊，干什么？你个畜生！这样的我。啊，你要过来？我今晚就到。一定要拿下你，思梦，你来了。快
我去给你洗点水果。哎，其实你大可以不必准备成这样的。我今天过来是来说什么？江涛？江涛啊，待会儿会准备成送外卖的，然后。放钱就是不是？有人吗？我来送外卖。真让你猜中了，他真的来了。别怕，就按我刚才说的办。门开着，你自己进来吧。什么意思啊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是吧？我跟思梦都在一起住了两年多了，我不能在这儿。倒是你江涛，你知道迟到入室要付出什么代价？去你妈的！老子是来送外卖，你好不孝！好啊，那麻烦你把门带上。思梦，继续吧。思梦，他到底画什么饼？上次骗子这么远的，关你什么事儿？江涛，你能不能快点离开？不要耽误我们远哥。远哥，让我来伺候你。这个狗玩具，我们弄死他！小心！远哥，小心！他拿刀是吧？啊，江涛，现在永远不要出现在冰谷，不要让我再看到，否则的话，远哥，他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就是以后再也不会来烦你了。好了，事情已经解决了，你嫂子还在家等我呢。远哥，你就不能陪我再来一次？不能，我跟你嫂子已经订婚了，今天过来陪你逢场作戏，主要就是怕那个江涛伤到你。现在事情已经解决了，我就该走6月12号购买彩票单注中奖500万。6月13号用王氏集团10亿资金购入沧海豚驿站股票。6月16号参加拍卖会。你们确定这些消息是属实吗？属实。我们还查到陈远的父亲名叫陈世玉。陈汉生。护法大人，您这是？这有两瓶药，一瓶药喝了拉肚子，一瓶药治死不要，你们俩只能活一个。护法大人，求你饶过我们父子吧！我不想，只能活一个。
你们只五秒的考虑机会，五、四、三，不是。儿子，爸，你干什么？儿子，你要好好活着，壮大我们李家。爸，爸，爸！哥，爸，爸！极致享受，痛苦死去。哎，我求求你，给我爸一个痛快吧！你请说吧。昨夜滨海燕山海树发生了一起严重的凶杀案，受害人身体遭受多处严重溃烂，初步判断为毒杀所致。受害人身份已被证实是滨海李家当代家主李荣光，只是没拿到神龙鼎被清理掉了，否则说野哥最后决定出手。算了，去看看吧。陈月，这么晚了，你去哪儿了？啊，我出去一趟。那记得回来吃饭。真是野哥出手，有点意思。这时候七只宝帅靠什么让我高看？那我就陪你们好好玩。倩倩，李公子什么时候到呀？啊，马上就到了。哎呀，快快快，我们准备一下，出门迎接。天豪，你收拾好了没？你姐夫马上在家里边了。妈，我都已经收拾好了。快快走走走，老板妈，我们三千一走打麻将去。哎呀，我今天可陪你玩不了，滨海是你家里公子，要来我家做我家女婿。难怪如此的隆重，穿着都跟平常不一样了呀。废话，以前那是陈远，那算个什么东西，中彩票都不知道几斤几两。那就是典型农村人，没出息。幸亏没办我家天下家，没的话我就亏大了。算了，我跟你说，我要接我家女婿去了。哎呦，李公子来了呀！来，李公子，李房请。有钱就是。来，请坐。哎，李公子，你这脸怎么回事？还戴个面具？关你屁事！让你们准备的房间准备好了？准备了，早准备了。来，先吃个葡萄。滚！来，先吃个葡萄。滚！三千，给我滚！李开。你这脸还有你这头发是怎么的？哎，我的脸，你是不是有问？要不是你，我怎么会得罪陈远呢？要不是你得罪了陈远，我爸怎么会死？我怎么会一夜白头？我现在所有的一切都是被你所赐的。睁大眼，大眼，好好给我看。啊
按照您的吩咐，会先给李泰下药，并吩咐他去除掉陈远，等他灭了陈远，我再给他能维持生命。干得不错，这也算废物利用了。喂，我还不信他不一定医治。张副手，消息准确吗？准确。李泰昨夜杀害两名城管后潜逃出去，目前警方判断杀害他父亲的凶手极大可能也是他。行，多谢张副手。哎，有点意思。既然能让李泰杀掉自己的父亲，我问你，到底想干什么？确实造成了不小的影响。既然无法预知个人的未来，那我就预知整个滨海，整个江南三省乃至全世界。想死啊！是学王可心叫的可开心了，怎么现在哑巴了？哑巴了！叫，叫不叫？好，既然你不叫，我就让你体验体验一块被拆解成尸体的滋味。没有。要把它大卸八块。谢谢。李泰，没想到你竟然变成这副样子。陈远，求求你了。陈远，求求你了。小倩，小倩，他竟然理都不带理你的。你杀父亲。罪该万死，今天毁罪己，让我毁罪一天。你他妈还以为我是以前的那个李泰啊？我现在轻轻动动手指，就能把你轻而易举的给捏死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太轻易的去死，我要让你活着，眼睁睁的看着你全家都被我杀掉，看着我玩弄王可心的尸体啊！不知死，你小子还他妈在这儿给我装！顾大人，不好了！说，李泰那边出事了，他们俩的同志出事了。什么？快通知江南地区所有营的众人，尽快撤离江南三省。是。
你是怎么找到的？一群老鼠！如果你们只是躲在地下的话，我确实难以发现。但是你们竟然敢搞生化武器残害平民，今天就是你们的死路！好，今天老子就要看一看，怎么让我们死！动手！ 你们影阁，这是这个人是？你究竟是什么怪物？赶紧放开我！可是影阁护法还杀我，影阁是不会放过你的。影阁护法蝼蚁，我今天过就是为了你影阁。 你回来了，事情都解决了吗？解决了，以后再也没有人能威胁到我们了。那我们明天去领证。